跑了半天啊，您的心得是怎么样？现在心情？就觉得有点紧张，因为很害怕考不好，所以也是觉得还好，因为有些题目还蛮好写的。然后只要有准备就会有分数，然后你如果没有准备的话，你也不要那个觉得很那个，因为它会有那个平均分配，你只要有那个。看你写的会的题目有多，就是哪一个比较少，你就选哪一个，有可能哪一个就是对的。我讲完。难免的，但是如果你一直很紧张的话，你就没办法好好顺利写完题本。所以如果你很紧张的话，一开始坐下来，你可以先让自己的心静下来30秒，然后等30秒过后之后再继续开始写题本。然后如果在写题本的中间过程中不太顺利的话，你可以。试着就是去找简单的题目，把难的先跳过，然后先试着去练习比较简单的。好，那早上考什么课？早上考数学跟社会。感觉跟平常模拟考的偏简单还是偏难？偏简单一点点。哦，两科都变简单吗？三位呢？同样这样感觉吗？社会是有简单也有难的。然后数学是，应该说有把大概的公式背起来，就能运用得很好。好。现在周下开始测验。钟声响起，孩子们都一个一个进入考场。今天虽然是37度的高温，那107学年度的国中教育会考，今天5月19号第一天，那我们非常感谢今天在的文心高中的考场帮我们提供了冷气休息室，因此往年所见的在树下陪考的校长这个家长们都减少了，那也提供孩子们这个冷气休息室，非常好。那非常感谢我们的家长会长以及我们的退休老师们，也都携带了这个水果还有饼干来为孩子们加油打气，也慰劳我们所有陪考的老师。信仰国中为了服务考生，所以我们今天是以学校用游览车的方式帮孩子载到考场。那另外我们也提供了这个所有行政同仁团队来陪考的这个服务，孩子在每一节考试的时候准备期间如果有问题都可以马上得到这个老师的解答。我们要祝福所有今天参与考生参与考试的学生各个都能够非常冷静的把题目看完那将3年所学的好好的发挥出来祝他们都非常的这个得高分金榜题名，谢谢。